大伙还记得3年前的这个场景吗？他们的监控线是从这里飞下去的，而且一飞接连飞了好几根。但是这些都不是重点，重点是这个交换机在2楼，录像机却在12楼楼顶。我原以为这边也是飞一条线到2楼主交换机，但是后面查才知道，之前的师傅图腾是他并没有飞线下去，而是拉了一小节网线到2楼热电箱，这就导致监控从2楼窜到3楼，3楼窜到4楼，4楼窜到5楼，这样一路窜到了12楼。以前听说交换机不能窜3层，但是这边已经窜了10层交换机，监控依然可以正常使用。这事要是自己亲眼所见，估计谁都不敢相信。如今3年已经过去了，这批监控又不行了，所以我们再次回到现场，看看这3年都发生了什么变化。老主公，还有水呀、拿麦动行了。怎么说？3年不见了。3年，有3年了哦。有了，上次是22年。你网络瘫痪了。你这3年没有人维修啊？没有。那我是修3年前修，就再也没人过来修了。对啊，看一下水晶头。看一下水晶头。对啊。我感觉不像是。我感觉这水晶头坏了。你信不信？我不信。我虽然是半桶水嘞，可是水晶头是看到了。对。我怀疑是这个热线坏的。这个水晶头坏了。这个水晶头坏了。啊，水晶头那线。等，你现在是什么故障啊？就是手机看不了，还有2个摄像头坏了。2个摄像头坏了。这下我才反应过来，他为什么要把我带到这里？原来这个光猫是负责监控外网的，现在手机看不到了，他怀疑是这水晶头有问题。我大概看了一眼，发现这网线已经出现了断芯，所以我就上去给你看一下具体断了多少芯。你这个都已经没反应了，令头什么都没插，还是断了。这里寻进去接上去没有半点反应，它要么断了，要么令头什么都没有接，所以我得上12楼交换机那里看看是怎么回事了。还是你确定通到这里了不？对啊，没有了。没有。有时候客户的话你只能信一半，这是实战中非常重要的一课。既然寻进去显示网线没有通到这里，那么我们就一路下楼，看看它是通到了哪个楼层。它不通到这里。在这里。据说在10楼找到了这条线，但它什么都没有接。我记得3年前每层热电箱里面都有交换机的，现在交换机全部换成了这种光猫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我手中的线应该是9楼串到10楼的主线，它和监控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所以我得去12楼才对。但是碍于时间过得太久了，12楼这2个交换机哪个是负责监控外网的我也给忘了，所以我只能从录像机这里开始排查了。关键门吧，那反光太厉害了。之前多少个监控？16个。之前16个。2楼。8楼和2楼。对。那可以啊，3年过去了，才坏2个。那手里网络没有。配置里面，网络配置，一网段的平台接入。你也没启用，你跟我说。启用了，可是不在线啊，没有网络啊。这里必须要显示在线，手机才能远程观看。但是我这里启用了，还刷新了，它还是显示不在线，那说明它没有外网连接进来。这种解决起来也非常的简单。眼下优先要解决的是这2个丢失的画面。根据包租公描述，这2个丢失的画面分别在2楼和8楼，所以我们就去2楼看看那边到底是什么情况。对，这个主交换机在3楼。2楼。2楼。你爬上去看一下。就这个吧。对啊，2根线不亮。主要是你这边有没有多余的线我都不知道。没有多余的，多余都放出来了，你这字跳出来的。7和11不亮，2也不亮啊。这里我打算通过看灯来判断一下是哪条网线出了故障。我看了交换机的网口，先排除没有插网线的网口，然后再对比了下灯，发现有故障的网线是2号和11号。7没有插，11插了，那就是
2和11，对吧？就这好来的是正常的呀，这个。2和11，你说这个是吧？啊，2楼。这里2楼这个。哦，看到了。对，正好2楼接这个，这么近都不亮啊？这线不是我搞的啊，这线我水平还没这么差。是搞的，谁在打？你猜一下是谁搞的？肯定不是我啊。也不是我吧？应该是我看过。看到水晶头打成这样，我至今没搞明白，摄像头之前是怎么点亮的。后面我给它重新打一小节网线，看下换了网线后，摄像头能不能被点亮。希望是网线问题。还好。就这样修好了一个摄像头，也快呀。看来11号口什么问题？哎呀，这线打的，这边将就对线是这样，1到8正常，那这个不一定是摄像头了。这里单方面对线显示网线没有断线，所以这一条不亮的网线不一定是摄像头的，看来还是得去8楼那边测才行。看看这个什么吧，什么故障？这个可不是我弄的，估计是线老化了。1、2、3， 3不亮，看见没？1、2、3不亮，6也有问题，1、2、3和6有问题。看来这个监控是网线断线导致的，他们线是这样飞下去的。小胡也不清楚这线用了多少年，至少3年前我过来维修，它就已经存在了，可见弱电容错率非常之高。知道这条网线是通向2楼后，那么我们就去2楼把这线给找出来。看一下在哪里？在这附近。降低灵敏度，降低。3个线道，6个线道，满格线道。那就这条吧，这条满格线道。这款训练仪是小胡和金明署联合完善的一个品，这半年来跟着小胡各种实战场景，找线能力特别的出众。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可以进小胡车庄入手一把。1、2、3，还有什么？我靠，还有打错的？这谁打的？大伙能看清吧？这一路叠加的 buff 已经超过我想象了，水银轴打错，各种飞线，加上经过10台交换机才到录像机，这些监控是怎么运转起来的？小胡实战这么多年，也要打一个大大的问号。目前知道是网线断线导致的，所以小胡就给他来一个4星打法。因为现在的摄像头都采用了1236供电共网，所以我们只要挑选没有断线的网线，打在1236位置就可以了。亮了，上去看一下吧，应该都恢复了。看一眼，当，全恢复了。还有一个，不是亮了吗？这个不亮的画面就8楼的摄像头了。当时我也是设置出了问题，但是我在录像机里面捣鼓了半天，发现怎么都收不到这摄像头，所以我又下楼检查了一番。奇怪呀，看一下，不亮。看到徐丽对线我才明白过来，原来他1号星有问题，由于他之前的线序本身就是错的，这就导致我后面4星打法也用错了线芯，所以这边我就重新挑选没有断线的网线，接着给他4星打法。现在再看着，亮不亮？刚才亮了一下，就亮一下，供不起来呀。完了，这个麻烦了，供不上啊。这里虽说重排了线芯，但是这3号灯迟迟不亮，
很有可能这网线已经存在并无法继续使用了。但是我后面拔了这网线对下线，发现12367它是对得通的，所以我就给这网线换另口，碰下运气。换到15号口看着，哈哈，口的问题吗？换15号口就正常了，上去看一下吧。噔噔噔噔，看见没有？果然恢复了，但这网线能用多久？到时候再说吧。现在是全部修好了，想不到3年前修的，现在监控依旧监听，只是2条网线有问题。眼下这摄像头已经修好了，那么接下来就让这录像机联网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边的线路布局，这条是录像机的主线，它是从这里通过窗户直接下到了12楼，所以我们得去12楼那边查一下那交换机为什么上不了网。看见吧，应该是不能联网，或者说有能联网，网段发生了变化。我都忘了他们联网是在2楼还是在几楼了，所以这样去试一下。一个灯都不亮，那这3条网线先不管它，这条应该是主线，拔了，这条应该是录像机，看看是不是录像机的，接上去，然后打开设备搜索，看型号就知道了，32路的，32路2个盘位的录像机，那这条是主线。确定了这交换机是负责监控的，那么我就用电脑接上去，看一下能不能上网。不能上网，看一下 IP 地址是多少 IP。这里看到 IP 是169开头的，说明上不了网，不是小路引起的。我看了这个交换机，它另一个上连口不亮灯，那么它很大概率是以前负责监控外网的主线了，所以我得上群里看看它另口发生了什么。还是往下走，还是往下走。当时这网线一路往下走，我感觉没有多大意义了。既然这里有光猫，那么我就打算从这里把网线给剪了，给它打个水晶头，让监控接这个光猫联网也行。所以我就拿电脑接上这光猫，看一下它能不能上网。如果你这里能上网，我就打个水晶头就结束了，懒得折腾这么久了。上不了吗？看一下 IP， 10开头的，不行不行，这个不行，还是得往下。这10开头的是负责电视业务的，要把这电视口改成网口非常的麻烦，所以还是老老实实的一路往下吧。还是往下走，这都几楼了？我看看，这都7楼了。这条线，这条线。是啊，这是705，到7楼被拔了，看它有没有断线，没有断线，没有断线，我看着，但这个插上去能不能上网啊？这种光猫只有2个网口，一个负责网络，另一个负责电视。我用电脑接上去尝试碰下运气，但发现确实不能上网。我大概明白了，以前这里的话都是交换机，这里交换机串上去，每一个弱电枪都有交换机，所以的话他们现在先上了光猫，所以交换机被拆了啊，现在只剩下这些水晶头了，看见没？都是这种水晶头线头，所以他们换了光猫以后，手机就再也没有看了，所以这条联网的监控线就一直留在这里。这个头果然上不了网。
这里电脑显示也是10开头的地址，看来每个光猫第2个口都是负责电视业务的。当时我打算进入后台，把这电视口改成网口，但是无奈的是没有超密根本改不了。这个时候我就想到了，是2楼的这个交换机，它上面3条不亮灯网线估计已经废弃了，所以这个交换机正好可以派上用场。楼下交换机全部拆光光了，就只剩你这个没拆，真的是物尽其用了。后面就用这交换机接到可以上网的口，然后再把监控主线接到这交换机上，这样录像机就可以正常使用网络了。都亮了，搞定。哇，这电梯够猛啊！这个3找不到了，拿个8来代替。主菜单、配置、网络配置、平台接入、在线，等等等等。好了，手机可以看了。就这样，监控修好了，他们手机也可以看了。对了，再插一句，这群信息是真的很好用。好了，本期监控维修就分享到这里了。上期 WiFi 异常的视频，评论区很多人说是我判断错了 ，WiFi 不可能一下子坏了3个，应该是供电出了问题。小胡想了想，确实有这种可能。为了验证真相，小胡第2天就带了个交换机赶了过去。走吧，没准真是我搞错了。我那天应该是判断错了，它是供电出了问题，不是 AP 坏，所以我这边得验证一下。这边和客户说了原因后，我就把之前拆的3个 AP 给装了回去，看一下重新装回去后，这个故障还会不会出现。行了，我就下去测试一下，是不是供电出了问题。现在我看它 MAC 地址，是不是5690？找一下5690的 MAC 地址。在这里。这边我在后台找到了这个 AP 后，我就给它下发了一个命令，让它发射一个小胡的 WiFi 名称出来，然后我们再用手机独立测一下这个小胡 WiFi 到底正不正常。连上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速率，速率433，正常。还是433，现在反而没问题了。喂，断了，刚说完就断，还是会断。你看，一断了就连到2501那个吸顶了。那个吸顶很远了，那个吸顶在那边的那柜子里，所以它现在还是断。再连一下，又断了，看见没有？很明显，我们点击这个 WiFi， 然后看一眼，连上，没了。再看一眼，点击连接，连上了，断了，又连到那个吸顶 AP 了。所以现在关键时刻直接上，换交换机。这倒不是我抹黑你，但这是实事求是啊。而且我是你的忠实粉丝，所以你看交换机还是上你们家的，这够好了吧？千兆的，好几百呢，虽然不是我出的钱，对吧？试一下吧，应该就是这个带不动了。行了，现在全部供电都由这个交换机负责，这个657就不负责了。这样的话，这657它就减少了很大的供电压力，看着还会不会断？走吧，去看一下。现在连上，又断了，还断了，没理由啊！真的是不是供电问题啊，各位。你看见没有？连上了。大伙看到没有？哪怕换了交换机 ，WiFi 还是会断开。当时我有点怀疑，是不是客厅 WiFi 在抢设备，所以我就特意把门关了试了一下。结果就这么一关，故障反而越来越复杂了。现在不断了吧？再看下速率，433，这个是满的，速率倒是不跳了。刚才断的话，可能是它默认这个不安全，因为我没有设置密码。
现在看下它的频宽，小湖的频宽是80，80的频宽是多少来的？80的频宽不是866吗？算了，不纠结这个了。现在主要是看它断不断。现在好像真的不断了。你看，433的速率，测速试下，看它会不会断。测速非常的稳，应该是没事了。当时有一个问题真的就这样找到了，但是大伙看一下进度条就知道它不简单了。再回到客厅，连之前那个866，对，这个是正常的，吸顶就在里面。来到这里，之前这里的话太卡了，根本连不上，现在再来试一下。对，正当一切都正常的时候，我再去其他房间测，就发现有点不对劲了。弱电。这个房间 WiFi 我设置名称为弱电，而且还给它上了密码，但是连接的时候就出现一直跳来跳去的情况。连上又断了。为什么会这么跳啊？这我就比较纳闷了，10秒内跳了好几次。这交换机我已经换过了，不存在供电有问题了，所以我有点怀疑还是 AP 出了问题。这种情况可能又是设备问题，供电已经换了，我给你换新设备吧，这个我帮他副做主。第3个我就不测了，真的，因为怎么说呢，你可能这回正常，你一回去了可能就直接异常了，所以保险起见，直接换新的吧，真的。这边为了不想再跑一趟，索性我就把全部的面板都换成了新的。新的面板全部安装上去后，我就给新的 AP 下发了弱电小湖的 WiFi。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新的还会不会断开吧。这个是全新的未开封的，这个还是问题，真的要怀疑这网线了。水银头我换过了，弱电小湖。现在我们看它速率433，这个对的，速率是满的。它的频宽应该是40才对，不是80。这个没问题，测速。对，是正常的，不断了吧？再看速率。这边换上新的 AP 后，我盯了很久，没有出现 WiFi 断开的情况了，所以我感觉应该还是 AP 的问题。接下来我们就去测第2个 AP， 看看一切是否都正常了。弱电小湖1，直接就连上，不掉了吧？433对，满的。刚夸完就断了，希望刚才只是个例。测速，这么低啊？重新，你这网速不对呀，是弱电小湖1啊，433了，这个对呀，网速这么低啊，测不上了。这里我就比较纳闷了，怎么 WiFi 的速率是正确的，网速反而不正常了？难不成是网线的问题？所以我就把 AP 给拆了，用电脑单独接上网线，看下网线的速率到底是多少。先看下速率是多少，速率是10兆。电脑接上网线后就发现它的速率也是10兆的，那么就是网线的问题了。但是我看了一眼网线，并没有打错的情况，所以只能上寻内仪看下另一头到底是什么情况了。对线没问题，真的平常没寻内仪还真的干不了活。看下吧，直接看灯，看下它几号灯。不在呀，断闪失效了，那就直接来吧。攻略，6个信号，3个信号，3个信号，满格信号，那就是你了。断闪失效啊，断闪失效应该是打错了。白橙白绿蓝
蓝白绿白中中，对吧？直接对。没打错，这网线有问题。哦，我明白了，长距离传输不带这么坑的吧？长距离传输我印象中只有10兆，你看，供电优先，长距离传输，长距离传输它只有10兆的。我拿电脑来试一下，你就知道了。这长距离的口，我接上去它肯定是10兆，看见没？10兆。这么说的话，这5、6、7、8号口是10兆，还好它这里有个开关。哪个拨了长距离炸了？应该拨标准交换才对。没点经验的话，真的玩不动这个交换机啊！标准交换，我这个同行也不知道为什么去拨那个长距离，把我搞懵了。现在我们再试一下，应该变成1000兆了吧？这回来正常。现在10兆的问题是解决了，所以我们就继续去楼上测一下，看一下新安装的 WiFi 到底正不正常。现在我们再试一下，看秒连上了，速率263，这个刚连上，速率可能会低，一会就上来了。看325，断了，什么鬼？断了，什么鬼？连上，又断了，连断了3次就把我搞懵了。这 WiFi 可是刚换上去的，不至于也是坏了吧？我有点怀疑这网线出了问题，所以我就用电脑接上去试了下。现在速率没问题，这网线是1000兆的。那这样，我把这个带下去，单独的测，看下跳过你行不行？所以大哥不是我黑，真的，我这个是实事求是。我也尽量的想帮你证明是网线问题，但是我现在带过去，如果还有问题的话，真的，我愿意提供全部的原始素材。好了，等你开机我试一下。所以现在我再试一遍，也是日轮小湖。连上了。速率正常，断了，直接就断了。你看连到了2501，所以大哥不是我黑你，我是实事求是。断了，它就装在这里。现在越来越棘手了，网线换了，交换机换了，面板也换了，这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？后面我去测试第3个新装的情况也差不多，还是有问题，又断了。这个故障比想象中的要麻烦很多，所以带回去测试，看它回去是设备问题还是环境问题，或者是它网线问题，只能这样了。哎，小陈装上去，装到哪？装到这里，然后我试一下它正不正常，这些 AP 都要测一遍。现在网线有线，直接测这2个。这个手动配置，我看到它叫什么名？弱电小湖3，测一下。弱电小湖3，433正常，测下速。我一带过来就好了吧？网速是正常的，现在没有看到断的情况。修网就怕这种情况，带回来什么症状都好了。正当我以为是那边环境问题的时候，结果 WiFi 又出现断开的情况了。反正弱电小湖3是正常的。又断了。那就把藤原的忘记掉。断了，又连上了，设备问题。这边环境和网线都换了一遍，看来只能说是设备问题了，但具体什么原因导致的，待会接着继续往下看。小陈，你拆一下一个新路由。拿个华山路由。
我重新管理下，如果换了路由还是这样的话，就没办法了，就真的只能宣判你的问题了。要排除所有问题，直接换路由。然后这些插这个交换机上，然后拿一条跳线跳一下，然后这些全部跳过去吧。把这些东西都跳了。对，这插那边的口啊。这边我用另一个路由管理这个 AP， 看我猜怎么着，连上去真的不掉了，再也没有断过了。AP 还是原来的 AP， 只不过新的路由管理后名字变了而已。后面我刷了1个小时的视频，也没有见 WiFi 断开的情况，所以就在这时候才发现是路由器出了问题。后面小胡又把这些 AP 给带了回去，用自己家的路由器反复的去验证，发现确实不断了。但是只要接回这个路由器 ，WiFi 运行又变得极其不稳定，这到底是什么原理？怕是厂家都不一定能给出答案。好了，本期故障就分享到这里了。